台湾位伫亚热带，天生气候的条件就是适合土豆生长。伫台湾爱食土豆的人拢知影，粉林北港的土豆上有名、上好食。土豆宜介于高温的环境，土质以沙地为主，比较较无受到日晒甲雨量的影响。一粒细细粒啊，看起来无啥就目的土豆仁，竟然有这么大的变化。不管是卤的、炒的、撒的，是互阿爸因食土豆配烧酒的，也是符合少年家各种口味的土豆糖，拢是一代传一代的好滋味。公司台语台，台湾好滋味，上怀念的迄一味。